但是呢也能看得到。白天为什么不选择呢？实在是人山人海，没办法。进门就这个通道啊，就用铁栏杆画的这种 S 型的通道，就排出有上百米。然后进多少人出多少人，进多少出多少人，就这么来回循环着。进来之后，所有的画前面全一堆一堆的人。所以说，人们把杭州西湖这个景区把它宣传为人从众景区啊，这个绰号真的是实至名归啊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来看看太子湾公园的这个湖啊。刚刚湖里有一个类似于水怪的东西在水的面上嘟嘟嘟嘟嘟的跑。我们刚刚拍它，然后它就突一下钻到水下面不出来了。现在我们再往远处拍一下，看它会不会出来啊？看到湖面了没有？